Our next musician will bring us a genre of music that we don't usually hear in Central Baptist Church. 感谢那么的分享。我们接下来有请到这一位特别的来宾，他的音乐类型在我们中央浸信会会非常罕见。我们下面就有请杰一和他的团队。好，杰一，你好。主持人你好。能不能简单的向我们介绍一下你自己呢 ？OK， 好啊。大家好，我是杰一，我来自礼勤圣公会Lickham 的礼勤圣公会国语堂。我是一名福音诗歌创作人。然后呢，我在疫情期间也是制作了一张专辑，叫做《一无所有》。那接下来呢，分享完之后也会跟大家去分享这样诗歌。OK， 所以你在疫情当中有制作了一个专辑，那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你制作这个专辑的动力，或者是它的驱动在哪里呢？动力和驱动。那其实呢，在我信主3个月之后呢，我就发觉到，哎，神给了我在音乐创作上面的恩赐嘛，所以就接下来一直到现在，我都写了好几年的诗歌。那但是《一无所有》这张专辑呢，其实是我第一张正式发行的专辑，那是在疫情期间制作的。那神的恩典是很够用，在这个期间，那通过朋友的介绍呢，我们的团队就认识到了制作人 Garrick 弟兄，那他也是一名主内的弟兄，很巧哈。那更巧的是呢，这张专辑其实是他大学毕业之后的正式的第一个大制作，第一个大 project， 可以这样子说。像我说的，经历了1年7个月的时间，从我们开始制作到最后的正式发布。那在期间的话呢，对于我们双方来说都是一个学习还有探索的一个机会。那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也是经历了很多的难题，我们要去攻克很多的难题。那同样也是有很多难忘的经历吧，在这个过程当中。OK。那在这么多难忘的经历里面，你能不能挑一件跟我们分享一下？三件 OK 好。我们制作的第一天呢，是在2020年1月26号，记得那一天是个周天。然后紧接着在第二天1月27号就发生了这样子一件事情。对，没错。在场有大家有认识他吗？对，很多人哦。对，Kobe Bryant， 科比布莱恩特。对，哪怕你不是太关注篮球或者太关注 NBA 的话呢，我想大家或多或少应该有听说过他。没错，他是很顶尖的篮球运动员。对，他是拿过很多次的冠军嘛，非常有 talent， 非常有天赋，也很努力的一位运动员。对，然后在那一天1月27号的时候呢，他遭遇了一场直升机事故，然后跟他的女儿还有直升机上的好几位其他人丧生，永远的离开了这个世界。所以是啊，无论你多有才干，你多有成就，你多有天分，神说你的时间到了，那你没有办法，你就只有走。所以对这件事情的话，对于我，对于 Garrick 来说，这个噩耗啊，真的是对我们冲击非常的大。那我们也是很有默契的，同一时间想到了同一段的经文。对，就是雅各书的4章13节。是啊，主若愿意，主若愿意的话呢，我们就可以用他给我们的恩赐去制作这张专辑。主若愿意的话呢，我们就能够多活一天。哪怕我们再有才干，神给我们再多的恩赐，没办法改变的一件事情就是我们的生命都很脆弱，这个是没办法改变的。所以这件噩耗 Kobe Bryant 他的离世，其实也是为我们接下来的制作也是奠定了一个，在态度上奠定了一个基础。我们可以用一个谦卑的一个态度来去面对这个制作，还有用谦卑的态度来去看待主给我们的恩赐，还有主交托给我们要去做的事情。这是第一件哈。第二件事情的话呢，我想大家印象应该很清晰了，很深刻，就是2020年跟2021年在悉尼本地都有2次大规模的封城。
那封城意味着什么呢？我们的专辑的制作就停滞不前了，我们什么事情都做不了，就停在那边。Garrick 弟兄还好了，因为他的录音室就是在他家，所以他可以去去搞一下好像 soundtrack， 就是 fix 一下音轨之类的，他可以继续去做，我就不行，我就困在家里面，日复一日做着同样的事情，保持着同样的烦躁的情绪，是很烦躁，就很浮躁的一个状态了。那我记得很清楚，就是每周我们团契就轮到大家分享啊、这周过得怎样啊的时候呢，我每周分享都一样的，就是在 complain， 就是在抱怨啊、这个专辑停滞不前，什么事情都做不了，就一直在抱怨。感觉现在回想起来，当时的生命状态呢，很像马大，就是一直想着做很多的事情，一直做，不停的做，就很想做，不做就不舒服，这样子的一个状态。之前说好的那个谦卑的态度呢，就不见了。所以其实过了好几周之后，我才真的是领会到，被提醒到，其实主根本不需要我们这张专辑的，他不需要我们去为他做什么事情，他不会因为我们弄了几首歌出来，然后他的荣耀就多了一点点，不是这样子的，根本就不是这样子。其实与其说神希望我们去摆上什么，去为他做什么，他更看重的是我们跟他建立一个亲密的关系，就是那个关系比什么都重要。所以那我是怎样子被提醒到的呢？这个其实也是很有趣，这也是增进了我对神更多的认识。我被自己写的歌词提醒到的，也是一无所有这张专辑里面有一首叫做《无悔》的歌，它里面这句歌词这样写的：你要的并不是钻石黄金，乃是我那颗愿意的心，愿意的心。所以是的，没错，我觉得很有趣，就是过去的自己写的歌词内容提醒到后来的我，所以神的工作真的是特别的 interesting， 很有趣，很有意思。讲多一件吧，第三件。在2020年的夏天呢，哇，那个时候天气很热，然后 Garrick 的那个录音室其实对那个时候就是靠窗的那个位置也是非常的炎热，我们刚好录的那首歌呢也是特别的难唱，很高难度的一首歌，我嗓子也没有开，所以我们就一直在重复那首歌，怎么录都录不好。Garrick 应该印象很深刻，我当时的状态就是很无奈嘛。那弟兄他很好啊，他就这样子提醒我说：“哎，杰一，你去想想歌词的内容，你去思考一下。”那我真的去思考。那接下来20分钟，我们还是录了20分钟才把那首歌录好，因为真的是很难，那个难度真的很高。但我很确定的一件事情就是，如果我不听 Garrick 说，我不听他的建议，我不去想那个歌词什么意思，我不去想我们为什么要录这张专辑，我不去想是为了谁去做这件事情的话呢，我们需要很多个20分钟，我们需要更长的时间才录完，而且那个质量也是非常的低劣。好的，所以听了你分享那么多，想必你对这张专辑也倾诉了非常多的心血，我们也事不宜迟的请你和你的团队给我们带来下面的这一首专辑中的其中一首歌。好，谢谢。好，我们有请 Alicia。正如保罗提醒提摩太，要在主耶稣的恩典上刚强起来。可是仇敌无处不在，试探见怪不怪，还会装作光明天使，手段极其无赖。哎，神没应许永远喜足颜开，你这样子想就真的异想天开。但他告诉我会与我同在，这样足以让我调整心态，用真理当作腰带，公义胸前盖，平安福音穿在脚上，并不怕遭害。那信的当作盾牌，经文头盔头上戴，手握圣灵宝剑，将恶者轻松击败。Hey man up， 说到底，因为神最厉害，他是我的旌旗，我的元帅，我的好处绝不在他以外。这场美好的仗打得痛快。慢慢
人生旅途坎坷又崎岖，大事不大事总要传扬你话语，你一直给我一颗刚强的心，无论在哪里我必放胆无惧。 Let's pray。亲爱的神啊，你救恩无价，在我还做罪人的时候为我上十字架，为什么连我这样子的罪魁你也记挂，请让我能够回想起你说过的话。你说过人为朋友舍命，没什么比这更大，撇开九十九只不愿那一只丢下，用爱回应逼迫让对方无怒可发，更是把爱心当作统一回答，爱里面没有惧怕，爱里面没有刑罚，我们爱因为你先爱我们，你真伟大，在你的爱中我学会舍己，为你尽全心全力，试问有什么能使你我分离？ Hey, tell me， 生老病死或是魔鬼天使，过去现在还是将来的事，高处低处别的受到之物，都不能使我与你爱个绝。漫漫人生旅途坎坷又崎岖，大事不大事总要传扬你话语，你一次给我一颗忍耐的心，无论在哪里我必爱人如己。哎，人若要被主用成为圣洁，所有的卑贱事挥手告别，为了名为了利精疲力竭，熊孩子那那那千万不要学。箴言书四章二十三节，保守你的心胜过保守一切，一生果效由心而发，不要松懈，做主精明凡事只要讨的喜悦。虽然说有时难免会胆怯，请放心，耶稣已经胜了世界，今后日子里坦然来面对试炼，因为我知道主耶稣他有够用的恩典，他一直都在我的身边，他为我存留公义冠冕。 OK， 这场仗还没打完之前，警醒过好每一天。漫漫人生旅途坎坷又崎岖，大事不大事总要传扬你话语，你一次给我一颗坚守的心，无论在哪里我必时刻警醒。谢谢大家。